们现在在上功夫仪口罩机生产车间。我们今天主要为大家来介绍平面口罩机，这款就是上功夫仪的平面口罩自动化生产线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口罩机的上料架，还有鼻梁条的料卷，这是打片机的主体焊接，切割成型之后传送到耳带焊接单元。耳带焊接单元有两个焊接头，分别进行左耳带和右耳带的焊接，输出口罩成品。自2020年开始，上功夫仪生产四大类口罩机，其中包含平面口罩、折叠口罩、柳叶口罩和罩杯口罩。现在口罩机价格优惠，现货交机，先到先得。